盘爆满怎么办啊？ C 盘爆满的话，不要急着去删 C 盘的资料， C 盘的系统文件如果去乱删的话，可能电脑无法启动。可以试一下这个方法，打开这个我的文档，打开我的文档之后，这边的话就能看到一个微信的聊天记录文件夹啊，找到这个文件夹，点右键属性查看一下这个文件有多大。如果这个文件很大的话，我们可以考虑把它移到 D 盘去。它这个聊天记录文件夹居然有80几个G，我们把它移到 D 盘去。首先我们打开 D 盘，在 D 盘新建一个文件夹，我们把它重新命名为微信文件夹。新增好之后打开微信，点击左下角的设置，点击文件管理，然后这边就看到文件默认是在 C 盘我的文档下，我们点更改，然后找到 D 盘刚新建的文件夹，点击计算机，点击 D 盘，点击我们刚才新建的微信文件夹，点击确定之后再点确定。由于这个微信聊天记录有80几个G，很大，所以说它这个移动时间比较长，大概需要28分钟时间。移动完了之后呢，很重要的一定要把微信退出啊，右下角点右键退出再重新登录。登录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再看一下 C 盘容量，现在不要着急， C 盘的容量它是要慢慢变小的。登录好微信之后呢，你要稍微等一下，至少等个3-5分钟，它这个 C 盘就会慢慢的变小。这个方法大家可以试一下，你看不用删除 C 盘的任何资料，也不用乱设置，也不用担心你的电脑会无法启动，就已经给 C 盘腾出几十G的空闲空间出来了。